小瘸子。哎呦，我跟你说，咱俩商量点事儿啊。你看我这还有肉肉呢，是吧？我问问你，这2天胖子又藏私房钱没有？啊，藏了没有？藏了，真藏了还是假藏了？我问你，真藏还是假藏呢？藏哪儿了他？啊？哎呦我的妈！啊，吐！哦，这藏了个10块呀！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哈哈，今天咱们连锅给他端来看看。但是我感觉你快挨揍呀，你知道吧？那孙胖友指定得揍你。好吃的到了，好香啊！哎呀，香啊！呀，我得洗个手去，帮我看着点啊！你们3个互相监督，不许吃啊！我马上就回来，相互监督，不许吃啊！好样的，真棒！是不是没有吃啊？我看看啊，我这可有证据，看看啊，看看你们吃没吃。萌萌，你也要称体重吗？这个秤装不下你吧？啊，排队称个体重啊！轻的就多吃点，胖子就少吃点。来，苏娜丽，来上秤，快点，快萌萌的。好，坐下。2.9，反着看还得。对，下一个妲己，等。好，上。好，上来，快坐好，快点，上来坐好。看你是多少啊？3.9。爸妈，快点上秤了。好，坐好。哎，上去，坐好得。7.1，你又中了啊！下一个来，孙大妞，快点。孙大妞，快点给你称体重了。跑啥啊？称个体重嘛，跑啥？你这永远不该上秤的个胖子，你给我过来！快点称体重，快听话啊！不称是吧？不行，我今天非把你放那称一称，非让别人看看你有多少斤。跑啥你？看看多少斤？18斤。你这也没胖呀，这不是瘦了点吗？还跑啊？